猫嘴唇溃疡能治愈吗？杨炳忠，国家注册职业兽医师。猫出现嘴巴溃疡是猫比较常见的，出现嘴巴溃疡的表现有牙龈红肿、舌头溃烂、口水分泌过多、猫的下巴是湿的。出现这样的情况，我们宠物主人一定要在家好好的检查一下口腔，如果有上面的一些牙龈红肿、舌头溃疡，我们一定要第一时间去宠物医院找专业的宠物医生做一些专业的检查。因为猫咪的口腔溃疡问题、舌头溃疡、牙龈红肿，很有可能是因为猫的杯状病毒导致的一些症状。猫出现嘴唇溃疡的这种情况，我们宠物主人一定要在家好好的检查一下口腔，如果出现一些牙龈红肿、舌头溃疡，我们一定要第一时间去宠物医院就诊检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药物。同时宠物主人也应注意猫的饮食是完全可以治愈的。